验，结果呈阳性，那就可以确诊为咳嗽变异性哮喘。首次看诊时，经过详细问诊，病人是闻到公园花香味，咳嗽明显加重，每次遇到刺激性气体就会诱发甚至加重。另外，病人睡眠食欲不好，舌淡红苔薄白。综合看，病人风邪湿肺，肺湿宣降咳嗽、哮喘、肺气虚，累及到肺脾两虚。那么针对病人就用到了淫羊藿、紫刃枇杷叶、扇贝、前胡、太子参、厚朴各15克，五味子6克，麦冬20克，整体疏风宣肺，温肾固表。用药第7天就有明显好转，一共用了4个疗程，现在已经停药了快2个月。身为医生，我也很为他高兴。如果你也有咳嗽变异性哮喘的问题，你也可以写在下面留言。